现在大肠癌每年新增15000个，等于说30分钟就有一个大肠癌。很有趣的是，大家看到出血就会紧张。你今天肚子痛，你不一定看医生，可是你看见马桶是血，马上就挂急诊。那怎么分辨痔疮跟大肠癌？痔疮在肛门口1公分的位置，你在上厕所的时候，粪便摩擦了才流血，所以粪便跟血分开，鲜红色的血一般都是痔疮。如果是直肠癌或大肠癌，它那个血是不正常，所以你粪便会带一点暗红色的血。那大家都相反，看见一堆血就很紧张，看见一点点血觉得还好。所以整个马桶看起来是鲜红色的，你反而可能不需要太过紧张。暗红色的反而应该要去检查。大家好，欢迎收看《健康大前线》，我是主持人钱子。从食道到肛门，所有消化道的问题问他就对了。今天很高兴为您邀请到的是台安医院大肠直肠外科主任康荣成。康主任你好。钱子你好，各位观众大家好，我是康荣成医师。是医师，我们今天其实直接切入主题哦，讲大肠癌。因为呢，这个大肠癌根据统计哦，近年来已经变成国人罹癌的第1名了。对，有很多人可能上大号有出血，到底是痔疮，或者是其实你发现有出血已经是大肠癌了，可不可以请医师跟我们讲一下这部分？对，现在大肠癌每年新增1万多15000个，等于说30分钟就有一个大肠癌。所以我们在聊天的过程就有2个人被诊断出大肠癌，可是他的死亡率却是最低，所以他是有救的。所以不像以前说得癌症就没有救。那我们为什么大家都会轻忽？就是说我们今天排便都很正常，但你今天可能拉肚子或稍微肚子闷痛、便秘，你也觉得好像还好，对。但是这个就是慢慢的有症状。很有趣的是，大家看到出血就会紧张。你今天肚子痛，你不一定看医生，可是你看见马桶是血，对，马上就挂急诊。对，可是95% 都是痔疮出血了。那怎么分辨痔疮跟大肠癌？因为我们这个痔疮在肛门口1公分的位置，它是一个漏垫，一个漏球啊。你在上厕所的时候，粪便摩擦了才流血，所以粪便跟血分开，鲜红色的血一般都是痔疮。OK， 所以你不用担心。如果是直肠癌或大肠癌，它那个血是不正常，所以你粪便会带一点暗红色的血。那大家都相反，看见一堆血就很紧张，看见一点点血觉得还好，没有流失太多。所以整个马桶看起来是鲜红色的，你反而可能不需要太过紧张。暗红色的反而应该要去检查。对，我们以前有遇过有趣的，就是有一些明星啊，吃了很多火龙果红色的，对，半夜来挂急诊，对。然后我们习惯会摸一下那个粪便，一摸，里面有黑的纸。我说你好像吃火龙果，对。其实你的工作真的好辛苦。对，这个就不是流血，对。所以我们现在要警觉到的就是它颜色可能没那么鲜红。对。还有症状，是直肠是这样子，我们大肠只有运输粪便，然后到直肠肛门，它会告诉你的脑袋，粪便到直肠，我要上厕所了。是，所以如果是直肠癌，有一种叫做里急后重，肿瘤会让你误以为有粪便，所以会一直刺激你的脑袋，让你一直想要跑厕所。可是你去上没有东西，因为你不可能把肿瘤上出来。是，这种尤其发生在那种有菲佣在照顾的老伯伯啊，或是老阿嬷，他会带着阿公去诊所，说阿公最近落晒，一直跑厕所，因为肿瘤会刺激他。跑10几次，他就开止泻药啊。等肿瘤越大，堵住了，阿公便秘了，门诊医生就又开泻药给他。所以这个叫症状改变，可是很多人都轻忽它。就像我今天便秘，觉得还好啦，所以大部分是症状有改变的时候，就是要注意了。所以就是排便习惯突然有改变，对，本来是拉肚子，拉了一阵子，突然又便秘。对。但是大家最不容易去注意它。对，有轻忽，想说一点点胀气还好，肚子痛，公嘎铁好像就吃坏肚子就算了。可是这个都不是，还有异常的体重下降，甚至平常会抽血。如果是男生，你抽有贫血，这个更要注意，因为我们右边大肠比较宽，通常它没有什么症状，因为它撑到6、7公分才会堵住啊。你如果3、5公分，它慢慢流失的血，它会让你慢性贫血。那女生有月经啊，男生没有月经，怎么会贫血？男生贫血要注意。对，尤其是老人家，像停经的欧巴桑哦，贫血一定要注意是不是有问题。不该贫血的人却贫血。对，这个要注意。所以3个指标，一个上厕所的时候如果有血，那个血是暗红色的，要特别注意。还有第2个就是你的排便习惯突然有一个很大的改变。像金海罗盘叶教授他就这样的，因为他会讲到，对不对？我刚才讲他的直肠肿瘤会一直刺激他，所以他讲一讲会憋不住，就想要上厕所。那个信徒会说，你等下讲无10分钟就走起，他那个习惯改变，后来变成说信徒叫他来看医生，他才注意到，要不他以为是痔疮，那个一点点血还好啊，就大便变细而已。后来来我们这边诊断的时候，那个肿瘤已经快要7公分、5、6公分了，这么严重，都快要堵住了。对。所以医师你看到的都是比较严重，就是肿瘤已经大了吗？对啊，很多了。像我们自己有一个开业医，大我
到我时期的学长，他自己看自己痔疮看了10年啊，因为是流血流得太厉害，他怕贫血了，因为他老婆说你跟那绑了一定看不回，哦对，每天马桶他老婆每天看啊都是血啊。后来因为我们门诊最特别，我们会做肛门指诊，所以你看我手指也不会太长，但是我们可以摸到10几公分以上的肠子肿瘤都可以摸得到。我们把手握起来，一般你摸到软软的，这个大概都是良性的。你摸到顶口，这个就是恶性的。OK， 你看那个学长自己开业一摸就是直肠癌，对我就跟他说你得癌症耶，哇，他就自己吓死。对，老婆一直骂他，对啊，带去做医生，对啊。对，经常都是这样哦，医生自己也会忽略太有自信自己的身体的状况。对哦，那刚刚医师讲到大肠癌，真的大家要注意，有一些指标要特别小心。那另外讲到就是痔疮，痔疮应该是很多人都会面临到的问题，而且俗话说十男9痔，所以是男生比较特别容易得到吗？还是怎么样？那后面没讲完，就是十女10痔。哦，所以女生更容易哦。对，因为女生很倒霉，是有70%的女生是怀孕，70%的女生自己会好，有30%就落到我们手里。啊，男生一般是上厕所习惯不好，男生上厕所喜欢看报纸啊。我们为什么上厕所比较容易？因为你平常痔疮被括约肌夹住，那我们上厕所是不是会放松？加上你用力排便一直挤，等于是把痔疮挤出来了。是。那你在用力的阶段，你那个血要回去回不去，所以痔疮会好像血管一样越鼓，所以希腊文 hemo 叫血球啦。所以为什么大完便会流血就这样子？痔疮跟你血管的压力有关系啊，就像我们的静脉曲张一样。我们的痔疮，我刚才讲在肛门里面1公分的位置，它保护你的括约肌。那第1级、第2级它不会掉出来，会流血啊。你可能觉得大完便，有一块肉，但自己会缩回去。1、2级的话，在门诊可以用绑的，叫内痔结扎。是，你绑大概1分钟，绑完就可以回去，而且可以做任何事，是健保给付。只有第3级它会掉出来，痔疮掉出来，你要把它推回去。要不然你卡在肛门口，我们叫卡门啊，很不舒服，你走路怪怪的。或是第4级你推回去。你用力抱个小孩蹲下来洗衣服啊，或是打球走一走又掉出来了。3、4级一般就要开刀。其实痔疮分内痔外痔，掉出来这一颗叫混合痔，但是有一部分我给你烧不会痛的叫内痔区，所以我们现在微创手术就是处理你的内痔。有一种叫环状切除，切内痔把它拖进去，所以这个外面都看不到伤口，但1到3天就好了，就可以上班。除非你外痔很大需要切，要多住了2、3天。所以现在手术都很快，大概15分钟，住院1天就好。但是还是要跟医师讨论啊。你不要相信什么偏方啊，现在以前什么打针啊、微创那些名词很多。但是我想，你要你的满意度达到，你要跟医生讨论。对。所以医师大概如果粗略的讲的话，就是1级、2级可能还可以对，还不需要开刀，还有救，要赶快来。可是生活习惯的改变 ，maybe 会让它越来越好。对。可是如果到第3级、第4级，可能影响你生活，那就干脆把它处理掉。对，我们讲痔疮好像本来在里面有个弹簧，现在弹簧断了，是，你不可能叫它回去啊。是。我认为你需要手术是说影响到你的生活了，会很困扰，你就不舒服就过来。对。那做完手术也有人说会复发，对，甚至我看到案例是它的排便会变得非常细或者困难。对，那个叫狭窄，就是有时候切太多，可是现在手术已经越来越清楚了。以前会整个都切掉，把它切得很干净啊，你到处有疤容易狭窄啊。现在大概切局部有症状的，所以现在狭窄机会比较少。出血狭窄，甚至失禁，因为我们开刀不会动到括约肌，所以几乎不会有失禁的问题啦。我们现在发现有些少年得痔啊，国中生就得痔疮，因为他们现在都喜欢玩手机，玩到过关，没有过关不出来的，所以越上越久。所以他妈妈说，国中生可以上个半个小时啊。我说应该是打电动了，没有人便秘那么久，对，所以不管看报纸、玩手机，反正你就是上完厕所上完就走。有人上完就觉得好像还有一点，还有再上。我们的胃蠕动排空大概3、4个小时嘛，那小肠很快是几秒就动一下，但是大肠要15分钟，所以你要等到第2拖的时候，可能要蹲个15分钟。所以我都建议那个病人，尤其是老人家，他觉得背起来那更痒，我要个喜欢绑。我说你上来，你走一走，他那个反射就会不见了。还有不要去用冲水。你看以前小朋友不是没有大便吗？我们都会刺激他屁股。对，棉签刺激他就大。所以你吃一次，好像又有了，又再蹲一下，洗洗又有了。所以不要用免治马桶。对，不需要了，其实不需要。对。那个跟我们的刻板印象有点不一样。有人过度卫生，他认为屁股很臭很脏，一定要清洗。就到最后变所谓瘙痒症，肛门瘙痒，晚上会睡不着啊，这个叫过度卫生了，洗太干净了，过度清洁。我每次叫病人不要洗，他都觉得我在骗他，卡兄你给我卖洗。
对啊，这个，然后我就跟他说，哎，把人会使洗，你袂使洗，嘿。我再跟他说，哎，有人护贵手对吧？对。洗到手破皮，你还要再洗吗？就像我今天跟你讲说，小朋友尿布疹，你一定是把尿布打开让它干燥啊，通风，你不可能说屁股已经湿疹了，还要再让它湿疹。所以我们用这种观念慢慢让病人导正。有些人可以洗一辈子没问题啊，可是有些人就是不能啊。其实医生也带给我们不一样的观念，就是你可能不要过度的清洁它，过度卫生可能也会变成另外一种病像肛门瘙痒症，这件事情就会有可能会发生。那我们可不可以先谈怎么样就是预防痔疮第一个就是不要上厕所上太久，那第二个就是这排便习惯要养成啊。我们讲便秘，很多人都会经历过，大概90%以上都曾经便秘。但是早上起床，我们9点到10点有一个叫胃肠反射，你会不会发现你一起床就想放屁？那个肚子有空气，对，就撇个风，肠子开始蠕动，你吃东西开始嘴巴在动的时候，你会觉得屁股摇摇，卡成摇摇，想要棒晒，那个时候就是有便意。所以那时候早上为什么要多喝水、多吃东西，然后走动，你不要太紧张，走动有便意赶快去上。你上一点点都可以，但是你这个便意，如果你把它反射掉，就像我今天想要上厕所，就在采访啊，或是老板在骂你，一紧张，没有了，你的脑袋认为说你这个反射是不需要的。OK， 我每次告诉你上厕所，你都不要啊，那我就跟你不要了，那个反射就不见了，所以有人一点便意都没有。这个时候就很糟糕，就要吃药啊，做很多治疗。对，就是你可能压力的关系，有可能各种方方面面很赶时间的关系，所以你没有上。对，我们要养成固定时间上大号，没错，排便才会避免便秘，避免便秘之后，有可能就避免了痔疮。对，像小朋友最容易便秘啊，所以我跟小朋友说，你如果上课上一半。想上厕所就要举手，不要怕老师骂你，这没有人会阻止你上厕所了。很多人就是这样子，你看早餐没吃，或是太赶着上课，回家赶作业，到12点要睡觉，突然说你肚子痛，想要上厕所。我们还有一种病叫做大肠无力症，我们3天没上厕所，超过3天叫便秘。我们有人超过1个礼拜，甚至有1个月，那个叫大肠神经有问题。我们吃2颗泻药，可能就是跑厕所跑了好几次。对，他们从6颗、10颗、8颗，那个一直吃到10几颗。我们最多人吃20几颗泻药。所以那叫做大肠无力症，就是说他大肠没有神经。对，顾名思义就是说他的大肠蠕动太慢。对，就像你今天买一台车可以开到200，我的车只能开20，他会上，可是他1个礼拜才上一次，1个月上一次。所以每天肚子都大大的，所以我们有遇过个最夸张，那个病人是跳钢管舞的。钢管舞，对，没大便的肚子就这么大，所以那个客人我一看，那些大刀在跳舞，然后就跟老板说，你恰些大刀跳舞，对，是怀孕了吗？对，所以肚子很大，是老板带他来看病，这种严重一点可能要切大肠，把大肠整个拿掉，所以便秘是个很讨厌，大家都有的疾病，所以千万不要忽略了排便这件事情，真的很重要耶。有一些人就讲说，你能吃能睡能大，对，你的人生就赢过舒服。真的就赢过很多人了。对，我每次问那些人类哈，你上厕所正常都很 OK，真的。你看那个吃心脏病的药，或是吃忧郁症的药，Parkinson 那些都便秘，所以你看这个长寿病人，那个肠道保健一定很重要。所以有一句广告词是这样讲：肠道好，人不老，这是有道理的吗？我们讲一肚子大便，你脸色就不好，脸色不好，脾气不好，对啊，人际关系也不好，什么运都不好。所以我想，你今天没上厕所，你其实做什么事都怪怪的，对，每天脑袋都在想所以我们有病人特别要去灌啊，还有去什么大肠水疗都有。我做过那是不必要的吗？就好像当天灌完就好了，对啊，就觉得很舒服啊，舒服。其实可以了，所以你不用常做，是不是？好，那回到大肠癌，能不能告诉我们怎么样预防大肠癌的方式？我想最重要就是你有没有大肠壁史。我们以前说傣族出好笋，对吧？那是骗人的，很奇怪，坏的基因会一直遗传下来，所以致癌基因它很坏，你父母有，你得到机会几乎有2/3。我已经带有致癌基因了，那我今天又大吃大喝，我的肠道黏膜破损，刚好又刮伤，然后我又吃烧烤，致癌物，这3个结合在一起才会诱发。那我们大肠不用担心，因为大肠有95% 是从息肉变癌症，那息肉变癌症要5到10年的时间。好，所以今天我爸妈有大肠癌，我可能会得大肠。现在是说50岁就要做大肠镜，我可能40岁就开始做检查。刚才讲5到10年才会得癌症，我今天做是很干净啊，没有息肉啊，我5年再做就好了。如果说我今年做有息肉，可能2、3年再做一次，所以也不用很紧张啦。也有人问说，那个粪便潜血需不需要？粪便潜血当然是最简单的，大肠镜还要清肠，还要捅屁股，还要麻醉，但是它的准确率只有7到8成，因为它只是你在验的那一刹那
你的息肉跟肿瘤是不是有流血？是。我们也有病人做了2、3次分娩血都没有问题，就来做大肠镜，一个肿瘤3、5公分，他就说那个不准。我想每个都会有误差啦。我们也有人医生去年做大肠镜没有问题，今年来做一个肿瘤3公分啊，他说那去年怎么可能没看到？我说因为肠子弯弯曲曲有4个转弯，你可能闪过去了。大肠镜也有可能闪过去。对，只要人为的都有5%到10%的误差嘛，对啊。所以如果你的家族史就是可能有遗传的这个对，爸妈有，对，那要特别警觉哦，可能提早去做大肠镜，或者是潜血粪便的。对，因为我最近有一个就是慈济的师兄，他都吃素哦，2年前做大肠镜，甚至全身癌症的MRI花了6万块，没有问题，然后他又吃素又。不像我们健康啊，对，又不像我们会对不对？吃肉什么喝酒啊，对啊，吃烧烤，他都没有。就今年来做一个肿瘤5公分，快堵住了，哇！这门诊讲就开始哭，因为他觉得不甘心啊。对啊，每年都花那么多钱，怎么还可能？我就说可能还是有一些误差啦。所以我就说，那你这几年应该有不舒服，他就觉得肚子还是会胀，就是这个肠子好像会到这边就因为它长在正中间，很倒霉。然后过去的时候，因为快堵住了，它所以会挤一下，它会点起来，然后就过去了。吃东西的时候会突然对，就挤过去，因为它的肠道本来5公分，现在变1公分嘛，所以你的食物到这边会稍微挤一下 ，OK， 把它挤过去，所以这个就有症状改变。所以我每次跟观众说，你只要有怪怪的，其实我们现在医生太多了，你要做大肠镜随时都可以做啊，对，要做粪便潜血都可以做啊。我觉得有症状就来检查了，要不然你赚那么多钱。也没有什么用啊，对啊，就不用猜啦。如果说你觉得你的生活习惯有改变，包括排便，还有吃东西的时候觉得在家点点或胃走走，这些都可以先去检查，对啊，然后来判断。甚至我现在很健康，就像有人跟我说70岁没有做过大肠镜，我说你还是要做一下，因为我们现在发现60岁到70岁有50%的人几乎都有息肉。为什么现在大肠癌变多？因为我们活得够久。对，以前可能70几岁、80岁，我们以前我记得。30年前当实习医师，80岁得癌症就叫你不要开，你卖亏啊！我最近来一个99岁的妇产科医师，他2个儿子60几岁，都是一个神经外科，一个家医科，大肠癌，他自己说要开，2个儿子也鼓励他开，人家开完也好了。99岁哦。对啊，你说90岁谁敢开啊？我每次开玩笑说，开完我变成人类终结者。对，本来要人类了，结果开完没有人类了。本来有勋章，然后变成没勋章。对，我说我紧张死了。结果你要开完那更好笑，因为刚开完那不能吃太好，对不对？是。所以给他喝米汤。我就要骂佣人，干嘛喝这个？我们家没有那么穷，我要吃好的。你看那个脑袋很清楚啊，所以现在诊断出癌症几乎现在都80、90岁，是，所以现在都很辛苦，对。因为人类的寿命延长，越来越长，所以你会有很多以前可能没有的症状现在出来了。那刚刚医师有讲到，包括这个你的排便习惯改变呐，等等，还有就是做大肠镜这样子的一个预防的手段，有没有从生活中可以预防大肠癌的方法？我想就是5蔬果嘛，一定是吃的越健康的人越好嘛。因为我之前是在花莲慈禧医院，那上人很喜欢叫大家吃素，然后我就做一个统计，就是说你今天开完大肠癌了，改吃素跟没有吃素的，是不是有差别？后来是有一点点差别，但是有运动跟没运动差很多。所以我建议第一个就是一定要运动，维持持续运动。你看现在哪个人类，你看90岁还跑不过他。一定是要运动，太夸张，90岁还跑不过他。对，你看现在一定要运动，第二个一定要多吃一些青菜，多吃青菜，5蔬果，我想这最重要啊。加上就做一个健康体检啊，做健康体检，因为很多疾病是隐形的，你不晓得，早期发现、早期治疗，癌症也不是很恐怖。你第1期、第2期靠你复发率几乎不到5%，对啊，所以都是可以治愈的。所以我想从这3方面来讲是最有效。那医师可不可以建议大家，如果是50岁以上，是不是每一个人每1年都要做大肠镜？我刚才讲，要3到5年做一次就好了。3到5年做一次。对，像我45岁，我去慈济的时候，刚好买第一次大肠镜，我就自己试用，开箱嘛，对，就给他用一下。我都没有息了5年，就50、55、60，就提醒自己说去做一下。而且现在麻醉都很方便，还有些人停留在以前的观念，说麻醉会把大肠捅破，你不知道，其实不会啦，反正就是你现在麻醉很轻松，你5到10分钟醒来，你什么都做完了，息肉也切完，你干干净净的。现在医疗都很方便，我有台湾医疗真的很方便。所以就是要相信医师，然后呢要维持健康的生活习惯，多吃蔬果、5蔬果，养成排便习惯，定时一定要去做这件事情，那你的人生大概
就比较没有完美哦。我是说没繁忙，你是说完美。好，今天非常谢谢康医师来到我们节目，分享这样重要的健康讯息。谢谢康医师，谢谢，拜拜。拜拜。